大家好，今天我要给大家讲一个猴子捞月的故事。有一天晚上，月亮特别的圆，旁边还有许多的小星星。有一只小猴子，他和他的伙伴一起出来赏月，他们挂在一棵大树上。于是他们往井边看了一下，他们发现一口大大的井，井口有月亮。于是小猴子大叫了起来，不好了不好了，月亮掉到井里面了。于是乎，这只小猴子和他的同伴们叫道，不好了，猴月亮掉到井里面去了。于是他们招朋唤友，他们联系了树下的其他的猴子。这个时候有一只年长的长胡子的一只老猴子，他想到了一个方法。他想，如果说我们大家一起联合起来，一起倒挂在树上，这样倒挂在树上，那么我们可以一起用自己的手把月亮给捞出来。于是乎，他们倒挂在树上，有小猴子在最前面，他用他自己的手去捞月亮。他们试图把月亮捞上来，但是他们激起了水的波光，于是月亮被搅得零零碎碎，月亮的倒影被搅得零零碎碎。因为他们在捞这个月亮的时候，月亮就变成了小小的碎片。于是小猴子非常的害怕，他说，不好了，月亮变成一块一块的小碎片了。于是老猴子继续说道，他说，没关系的，小猴子，你继续捞月吧，我们到时候捞上来之后，看他能不能把它拼接成一块月亮。于是他们继续捞啊捞，但是终究没有办法把月亮捞上来，因为这是月亮的倒影，它不是真的月亮。这个时候大家都非常的沮丧，他们以为他们都会失去月亮，他们以为再也看不到月亮了。这个时候老猴子往天上一看，他看见月亮正高高的圆圆的挂在天空上，并没有掉到井里面。于是乎，老猴子对其他小猴子说，这个它只是月亮的倒影，不是真的月亮，真的月亮还高高的悬挂在天空中。于是大家又变得高兴了起来。这就是猴子捞月的故事，谢谢大家。